续来看财政部台中的海关抽验到包裹，发现有360包为越南进口的蔬果的酵素甲咖啡包，有含一种叫做西部克明的成分。这是台湾列管的第4级的毒品，是中枢神经的压制剂。 食了会引发到心脏真严重的副作用。原来讲天然的拢是假的，若这个产品伫购物网站，阁有人咧卖，警方讲要来追查。 警察跳开大包裹，这是去台中海关查扣的商品，拢总360包，重约10公斤。全部包装拢写越南字，佮掺英文、韩文，成分无标示完全，敢若强调天然的，有米粒粿、高头碗含苦瓜口味的菜色果汁酵素，佮有咖啡包含800款的高门孔。这全部拢是卖人，请人为越南寄来台湾，被放伫咧网络店卖，广告有减肥效果。不过，说防调查出成分内底有毒。 经检验后发现，该产品含有第4级毒品西部曲明成分，并循线将张姓犯嫌查缉到案。警察讲，来自越南的减肥商品，伊的成分伫咱台湾列管做是第4级的毒品，算是中枢神经压制剂。那食落对破心、心脏、皮肤彩，或者是心跳、定气等等严重的副作用，是袂当伫咧台湾卖。112年6月至今年5月间，刑事局中部打击犯罪中心在台中、彰化、南投地区。 陆续查获从泰国、越南、柬埔寨以及马来西亚等国家寄送含有西部曲明成分瘦身产品来台，共计14件14人。伫咧网络平台走找，发现亲像即个高头啊口味的酵素，佮有咖啡包，拢有人伫咧卖。卖场佮讲，食落互你的身材变赞。来看卖数量已经卖5件，高头啊方面的酵素卖8件，代表海关抽验到越南减肥产品，早就伫咧市面上批。警察提醒民众，唔通为了减肥食甲伤身体。卖人买注意，若扣抓到是犯卖毒品的同罪，相当于扣罚12年以下徒刑，爱并科新台币500万以下罚金。Hello， 我是郑雅芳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